带提升桥的四线车你见过吧？看到这辆车，我的感慨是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。你看这辆成龙的 M3V 四线车，它用的是预柴300马力的发动机，法拉特的12档变速箱，双层打架，这么厚的公司板，还有25吨的后桥，它这个承载力2轴拉个25吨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但是2轴拉25吨肯定不合规吧？那么再加一个桥吧，如果加个驱动桥的话，第一造价高，第二车身太重，那么它就很机灵的给你加了一个提升桥。那么这个提升桥呢，你想想在实际的运用场景中，有多少人会把它放下来使用呢？是吧？不过这一点我们也可以看到啊，成龙造车还是非常灵活、非常机动的。市场需要什么车，它就造什么样的车。它的核心卖点呢是4重轻、离地间隙高，而且用了预柴的发动机。这个马力段预柴发动机还是非常受欢迎的啊。而且成龙的工程车在行业内销量排名前3，这种中型或中小型工程车呢，它的销量排名第1。所以大家如果对这种中型4线车感兴趣的话，可以重点来看一看成龙啊。关注彭总，懂车轻松。